网上关于张凌赫的各类爆料层出不穷，但绝大多数人只看到了表面八卦，却从未知晓事件的完整真相。今天我们抛开网传的碎片化信息，聊聊这位1.9米刘男演员背后那场颠覆大众认知的行业霸凌。先问大家一个问题，手握千万片酬，坐拥顶级流量，粉丝阶级能挤爆整个航站楼的一线男演员，真的有人敢肆意欺辱吗？答案是肯定的，而且是明目张胆的多次施暴。被当众长乖，被揪着头发撞击硬舞，被直接拖拽出房间，这些恶劣的伤害事件全部真实发生在张凌赫身上。率先曝光这一切的是和他合作出演剧集《逐玉》的搭档田曦薇，两人在剧中饰演情侣，戏外也是关系不错的朋友。田曦薇手中握有现场录音文件，还有多位在场工作人员的详细证词。起初他一直选择沉默，不愿将内情公之于众，可看着张凌赫的精神状态、身体状况一日不如一日，他最终还是选择挺身而出。但发生的代价无比沉重，他的社交账号被平台限流，本人遭到不明人士的恐吓威胁，发布的真相内容也被反复删除，多次下架。不聊空泛的猜测和舆论争议，我们直接还原横店酒店事件的完整始末。根据内部知情人士的现场口述，事件发生在今年4月下旬。当天，张凌赫结束剧组拍摄工作，刚回到横店入住的酒店房间，就被几名身着正装的陌生男子强行叫走，并非本人自愿配合。随后，他被带入酒店另一间客房，房门被当场反锁。房间内聚集了7、8个人，涵盖影视公司高层、行业资源投资方，还有多名身份无法核实的陌生人员，气氛十分压抑。很快，现场局面彻底失控，一行人强行要求张凌赫喝酒应酬。考虑到次日清晨有高强度打戏拍摄，为了不耽误剧组进度，保证拍摄效果，张凌赫委婉拒绝了喝酒的要求。这句合理的推辞彻底激怒了在场人员。一位戴眼镜的中年投资方当场翻脸，抬手就狠狠扇了张凌赫一巴掌，巨大的力道让他险些从座椅上摔落。这还没有结束，对方紧接着揪住他的头发，狠狠往茶几上撞击。房间内其他人不仅没有劝阻，反而全程围观起哄。整场冲突里，张凌赫自始至终没有半点反抗。并非他无力挣脱，而是他心里清楚，一旦出手反击，自己辛苦打拼的演艺事业会瞬间崩塌。事后，张凌赫被人直接拖拽出客房，他身上的拍戏戏服沾满酒水污渍，嘴角破损出血，手腕处也留下了清晰的捆绑勒痕。这一幕幕细节都被当天在场的剧组工作人员私下证实，是绝对真实的现场情况。很多人都会疑惑，一线顶流艺人当众被霸凌，为何无人制止，无人追责？答案残酷又现实，没人敢管，也没人有能力管。这场冲突从来不是临时起意的争执，而是一场精心策划、蓄谋已久的针对性打压。抛开舆论传闻，我们用实打实的痕迹和证据，就能看清张凌赫长期遭受打压的真实处境。首先能直观印证一切的就是他肉眼可见的身体变化。很多人好奇，身高1.9米的张凌赫，如今体重仅有110斤，这个数字足以让人触目惊心。今年3月底，张凌赫受邀接受央视专访，镜头里的他面部凹陷，脸颊消瘦，状态异常憔悴。当时不少网友误以为是拍摄角度问题，或是素颜出镜的正常状态，没人往深层原因深究。可后续流出的片场路透彻底推翻了这些片面猜测。画面中，他的手臂纤细干瘪，如同竹竿一般，四肢、膝盖、胳膊上布满大小不一的淤青伤痕。行走时脚步虚浮，身形不稳，整个人看起来虚弱无力。4月底拍摄归卵期间，还出现过令人揪心的一幕，没有任何打戏动作，无需高强度发力的情况下，他2次双腿发软，当场倒地，始终无法自主站起，最后只能依靠演员林允和现场工作人员搀扶离场。事后工作室发文回应，将原因归结为低血糖、腿部抽筋，但结合他的身体数据来看，这个说法根本难以服众。按照健康标准，
1.9米的成年男性，标准体重至少在160斤以上。而张凌赫110斤的体重，对应的 BMI 数值仅为 15.9， 远低于成年人健康体重底线，属于重度营养不良，身体机能早已濒临透支崩溃的边缘。或许有人会说，艺人刻意减重是为了贴合上镜需求。据悉，张凌赫曾为了贴合角色形象，2个月内只食用水煮餐，硬生生减重30斤，将体脂率压制到 10%。要知道，正常成年男性的健康体脂率区间为 15% 至 20%， 他的身体状态早已远超合理减重的范畴。这根本不是艺人自律塑形的结果，而是长期被消耗、被施压的最好证明。镜头无法骗人，反复出现的淤青、不受控制的摔倒、暴瘦脱相的面容，全部都无法用普通拍戏受伤、刻意减脂来解释。酒店施暴事件也绝非个案，这只是众多打压事件中唯一被外人窥见的一次。长期关注他的网友应该记得，今年4月初的高铁站风波，当时张凌赫遭到大量私生饭代拍的围堵贴身拍摄，人群不断推搡拥挤，有人故意上前冲撞他，还有人将手机直接对到他的面部拍摄。监控画面里，他低头隐忍，眉头紧锁，眼眶通红，状态濒临崩溃。当时相关热搜词条刷屏，网友议论纷纷，有人心疼他压力过大，也有人无端吐槽他矫情敏感。但没人知道，这场令人窒息的围堵只是他长期承受的日常骚扰之一。更早的时间线可以追溯到去年，剧组匿名工作人员曾爆料，张凌赫身上的淤青伤痕早已常态化。他经常被莫名约谈，每次约谈结束回到片场，整个人都像被抽走所有力气，沉默寡言，毫无笑意，身上总会新增新的伤痕。剧组所有工作人员都看在眼里，心知肚明，却没人敢于过问，更没人敢于出面帮忙。大家都害怕得罪背后的资本势力，最终被行业封杀，彻底失业。其实不止张凌赫，近2年内与艺人遭遇的系统性骚扰和打压，早已形成灰色产业链。仅2025年1年，就有近20位艺人公开发文，怒斥私生骚扰、业内恶意针对的行为。张彬彬遭遇酒店房间被非法闯入，汪苏泷健身过程被恶意偷拍，张新成高速行车被车辆长期尾随逼停。这些看似是粉丝过激的私生行为，背后时则是有组织、有资本撑腰的灰色产业链。艺人热度越高，流量越大，遭遇的针对性骚扰和打压就越严重。张凌赫之所以被重点针对，核心原因很简单，他爆红出圈，却没有深厚的资本背景兜底。凭借《苍兰诀》爆火之前，张凌赫只是无人问津的小透明演员。剧集出圈后，他一跃成为内娱顶流，手握顶级流量、商业价值、影视资源全面暴涨。可在资本眼中，他从来不是一名踏实演戏的演员，只是一台可以无限收割利益的赚钱机器。资本的操控逻辑十分直白，逼迫艺人接手不想拍的剧本，参加不愿赴约的酒局，配合所有透支身心的变现活动。乖乖听话就能稳住流量和资源，一旦拒绝反抗，就会遭遇全方位的打压、羞辱和消耗。张凌赫的遭遇就是最真实的写照。此前全网刷屏的粉底液将军梗，看似是网友自发的玩梗吐槽，实则也是资本精心策划的舆论剧本。今年3月，有网友吐槽张凌赫妆容厚重，给他取了戏谑的外号。随后还有业内人士发文批评他涂脂抹粉，毫无男演员风骨，一时间全网嘲讽声四起。梳理时间线就能发现猫腻，这场全网抹黑风波恰好发生在官媒央视发文盛赞竹玉剧集文化内核之后，刚被官方平台认可夸赞，转眼就被全网群嘲抹黑。舆论风向很快又再度反转，大批通稿开始心疼他身形暴瘦，拍戏辛苦，完成先踩后捧的2次热搜收割。全程下来，张凌赫始终保持沉默，没有一句辩解，没有一次发声。他的高光成绩、憔悴状态、沉默隐忍，全都沦为了资本操控舆论、收割热度的工具。看似风光的顶流身份，实则连自己的形象、口碑、状态都无法自主掌控。很多人疑惑，艺人遭遇不公对待，有合同、
有法律，为何不维权、不反击？这正是内娱资本最可怕的规则。绝大多数爆红艺人的经纪合同中都隐藏着严苛的对赌协议。公司前期投入巨额资源包装艺人，要求艺人必须在规定期限内创造数倍的收益回报。一旦无法完成业绩目标，就要承担巨额赔偿。即便打官司维权，漫长的诉讼过程也会彻底消耗艺人的演艺生涯，最终落得被雪藏、被行业封杀的结局。这就是资本的闭环套路：先倾尽资源，把普通人捧成顶流，再用合同和利益牢牢套住艺人。但凡敢于反抗，就彻底摧毁其事业。而冒险曝光这一切的田曦薇，也绝非一时冲动。他和张凌赫算不上深度挚友，却是片场最懂他处境、最能看穿他异常的人。2023年爱奇艺《尖叫之夜》，两人首次正式同框，后续合作拍摄《逐玉》，戏内是默契情侣，戏外也成为相处融洽的好友。田曦薇性格开朗外向，大大咧咧，内敛沉闷的张凌赫刚好和他互补，私下两人会经常聚餐聊天，互相串门。剧组人员透露，张凌赫陷入情绪低谷、状态低迷时，田曦薇是为数不多能让他展露笑容的人。也正因如此，他最先发现了张凌赫的异常。他很早就发现张凌赫身上频繁出现不明淤青，每次被问及缘由，都只会用拍戏磕碰敷衍搪塞。说话时眼神躲闪，不敢对视，肢体也会不自觉颤抖，状态十分反常。田曦薇早已心生怀疑，只是一直没有实质性证据。直到4月酒店事件当晚，他途经酒店走廊，无意间听到房间内传出物品砸碎的声响，还有压抑的闷哼声，瞬间认出是张凌赫的声音。他悄悄靠近门缝，录下了房间内的完整现场声音。后续他又多方联络，找到多位在场工作人员核实细节，完整拼凑出事件的时间、地点、涉事人员和全过程。他清清楚楚知晓曝光真相的后果，会被限流、被威胁、被网暴，甚至影响自己的演艺事业，但他还是选择了挺身而出。如今事件被压制，热度被抹去，可真实的伤害永远无法掩盖。1.9米的挺拔身形被消耗到仅剩110斤，片场虚弱倒地，无力起身，当众被长官揪发、拖拽羞辱。这些遭遇放在普通人身上是确凿的故意伤害案件，可放在内娱艺人身上就被包装成了行业潜规则，艺人必经磨砺。当下2025年，国家已正式出台《影视行业劳动保护条例》，文娱行业综合治理10条，不断完善行业规则，整治内娱乱象，行业环境正在逐步改善。我们普通人或许无法直接撼动资本格局，但可以拒绝成为资本操控舆论的工具。不盲从刻意带节奏的舆论剧本，不参与跟风抹黑或刻意共情的流量狂欢，不把艺人当成供人消遣的娱乐消费品。在真相被掩盖、不公被漠视的时候，多一份质疑，多一份关注，多一次转发，就能让更多人看见内娱真实的乱象。深夜11点45分，华语娱乐圈被一条社交媒体动态彻底撕裂。张柏芝更新了3行字，配了2张照片，文字内容直截了当：回家了，孩子们的爸爸终于也是我的丈夫了，余生请多指教。第一张照片里，2本红色结婚证并排放在铺着红色床单的床上。第2张照片更直接，谢霆锋穿着睡衣从背后搂住张柏芝，两人站在落地窗前看夜景，张柏芝手指上戴着一枚钻戒。消息发布的瞬间，微博服务器直接崩溃。技术团队紧急扩容，但流量洪峰远超预期，档期持续了将近40分钟，热搜榜前10名全部被相关话题占据。张柏芝谢霆锋复婚的4条后面跟着一个深红色的爆字，王菲谢霆锋分手的4条同样标记为爆，张柏芝结婚证，谢贤迪波拉态度，张柏芝3胎生父之谜。这些话题像多米诺骨牌一样接连冲上高位，各大娱乐论坛的服务器同样卡死，用户刷新页面需要等待10几秒甚至更久，留言区的内容滚动速度快到无法看清。10几年前那场离婚大战，公众记忆犹新。当时张柏芝在媒体面前哭诉谢霆锋冷漠不顾家，谢霆锋方面则暗示张柏芝性格极端难以相处，而双方激烈对抗，持续时间长达数月。最终张柏芝带着2个儿子移居新加坡，谢霆锋与王菲复合。这么多年过去了，所有人都认为这出戏已经演完。王菲和谢霆锋虽然没有结婚，但感情状态稳定，偶尔被媒体拍到同框画面。
张柏芝独自抚养2个儿子，还在2018年生下第3胎，生父身份从未公开，互不干扰。现在张柏芝这一条动态把整个局面彻底推翻，记者们的电话瞬间被打爆。谢霆锋经纪人胡文熙的电话直接转入语音信箱，张柏芝的经纪人同样失联，王菲那亮音也关机了。香港娱乐记者全体出动，狗仔队的车辆涌向谢霆锋位于金钟的公寓，张柏芝常住的跑马地宅邸，王菲在北京的别墅和香港的住所。有媒体甚至租用了直升机在半空中盘旋拍摄，场面混乱程度堪比大型追捕现场。张柏芝为什么选择这个时间点发布消息？根据几个资深娱乐媒体人的信息，整个事件已经酝酿了将近1年。去年年底，谢霆锋的大儿子 Lucas 在学校出现严重问题，他在国际学校里与同学发生激烈冲突，甚至出现了自残倾向。学校紧急通知了张柏芝，当时他正在内地录制综艺节目，接到消息后立刻放下工作飞回香港。面对即将成年的儿子，单亲妈妈的影响力遇到了瓶颈。Lucas 拒绝与母亲深入沟通，把自己封闭起来。在极度焦虑的状态下，张柏芝做了一个决定，他主动联系了谢霆锋。两人已经多年没有私下往来，那通电话打了整整4个小时。谈话从孩子的问题开始，过程中涉及了什么内容，外界不得而知。但从那之后，谢霆锋开始频繁出现在2个儿子的生活中。他避开媒体，保持极度低调，每月出现1、2次，带孩子出去吃饭、踢球。后来频率逐渐增加，变成每周末都会抽时间陪孩子。有狗仔拍到谢霆锋深夜独自开车进入张柏芝居住的社区，停留数小时后才离开。当时所有人都以为他只是去看孩子，没有往复合方向猜测。转折点发生在3个月前，谢霆锋筹备新电影《怒火蔓延》期间，压力极大，胃病救急复发住院。王菲当时正在欧洲参加时装周活动，张柏芝被发现在那3天里低调前往医院探望，甚至亲自煲汤带过去。病房清洁人员匿名爆料，曾看见张柏芝坐在病床边为谢霆锋喝汤，俩人气氛温和，说笑交谈，不像有旧怨的人。这个消息当时被谢霆锋的工作室强力压制，没有扩散。现在回头看，那是复合的前奏。与此同时，另一条线也在发展。关于张柏芝第3胎儿子 Marcus 的生父身份，2018年至今一直成谜。外界猜测，从新加坡富商到内地科技大佬，再到外籍精子银行，众说纷纭。现在有内部人士爆出信息，Marcus 的生父就是谢霆锋。信息指出，张柏芝怀孕 Marcus 前的那段时间，曾多次悄悄返回香港。谢霆锋那段时间的行程也异常诡异，原本定好的海外工作突然取消，对外声称是家庭私人原因。更引人翻出 Marcus 2岁时一张模糊的生活照，孩子的侧脸轮廓和耳朵形状与谢霆锋小时候照片相似度很高。如果这个信息属实，那么整个故事的脉络就清晰了。张柏芝选择现在官宣，原因很直接 ，Marcus 即将满5岁，快到上小学的年纪，身份文件、家庭关系必须清晰，纸包不住火。再加上大儿子 Lucas 的情绪危机，需要一个完整的家庭支持系统。这对离婚多年的夫妻选择了最直接的解决方案，直接复婚，给3个孩子一个法律上完整的家。这场复婚不可能风平浪静。谢霆锋和王菲公开复合了将近10年，这10年间，两人虽然没有结婚，但多次被拍到一起旅行、聚餐、出席朋友聚会。王菲被拍到无名指戴过戒指，外界普遍认为他们是灵魂伴侣式的稳定关系。谢霆锋过去几年受访时谈到王菲，用她代称笑容满面，说现在的状态很舒服。王菲几乎处于半退休状态，除了偶尔的天价代言和公益活动，就是享受生活。她的社交圈子里早已把谢霆锋视为家属。现在谢霆锋和前妻复婚领证，等于直接打破了这种平衡。王菲的脾气在圈内是出了名的率直刚烈。当年面对窦唯出轨，她直接召开记者会斩断关系；面对李亚鹏的商业纠葛，她也直截了当选择离婚。她的反应可以预见。谢家的长辈谢贤和狄波拉是另一座即将喷发的火山。谢贤当年对张柏芝的不满曾经是公开的秘密，多次在媒体前暗指张柏芝不懂事，离婚时旗帜鲜明地站在儿子这边。虽然后来因为孙子的关系有所缓和，但谢贤多次公开表示，王菲很好，很适合霆锋。狄波拉作为母亲，对张柏芝的观感同样复杂，她更欣赏王菲的独立和淡然。现在儿子绕过父母，直接和前妻领证同居，对于集中面子和家长威严的谢家来说，无异于正面挑战。谢贤一向以浪子形象示人，但家族观念极重，他对2个孙子疼爱到骨子里。今年身体不好，更是把孙子视为命根子。如果这场复婚风波影响孙子的生活，甚至引发王菲与张柏芝之间的公开冲突，把孙子卷入舆论漩涡，谢贤会直接介入。谢贤看到新闻后的第一反应是胡闹，随即打电话给谢霆锋，但无人接听。
气得摔了手中的紫砂壶。狄波拉相对冷静，但语气凝重地说：“这次的事情太复杂了，伤害的人不止一个。这场官宣的初始影响像海啸一样往外扩散。谢霆锋手握风味品牌后期制作公司 PO 朝廷和多项投资，形象一直与专业专情成熟挂钩。现在突然来这么一出，深情好男人人设面临崩塌风险。两家正在接洽的国际品牌代言紧急叫停会议，要求等待舆情评估。”张柏芝的带货直播事业本来如火如荼，评论区涌入大量王菲粉丝和指责她心机重插足的网友。直播各方担忧她形象转为争议人物，影响销售数据。王菲本人或许未必在乎这些，但她的女儿窦靖童和李嫣的社交媒体已经被网友围观。窦靖童前段时间发的隐晦歌曲动态被翻出来逐字解读，李嫣关闭了 Instagram 等等。这场风暴波及了与三人相关的整个朋友圈。那英作为王菲闺蜜，被记者堵门追问态度；陈奕迅作为谢霆锋死党，电话被打爆，连张柏芝的前公公谢贤的现任女友都被追问看法。官宣的时机选择值得注意。发布那天晚上，正好是王菲被爆出低调飞往日本散心的第二天，同时也是谢霆锋新电影《怒火蔓延》杀青进入后期制作的空档期，还是张柏芝两个大儿子学校暑期假期开始的第一周。这个时间点精准避开王菲在场的可能，抓入谢霆锋工作间隙的空窗，更便于让孩子在假期适应新的家庭变动。整个操作不像是冲动决定，更像是一场规划已久的行动。背后是否有专业团队策划，是张柏芝方的谋划，还是两人的共同决定，或者涉及更隐秘的关于孩子抚养权、财产分配的协议，外界无从判断。谢霆锋和张柏芝名下都有大量资产。两人复婚在法律上意味着财产的再次捆绑，有金融圈人士分析，这或许是面对经济下行压力的一种资产重组策略，通过婚姻关系稳定彼此的商业版图。无论背后原因多么复杂，眼下最直观的事实就是，张柏芝和谢霆锋这对离婚11年、育有2子、曾互相指责的夫妻，突然宣告复合领证。所有人都等着看王菲的反应，等着看谢家的雷霆震怒，等着看这场豪门伦理剧的下一步走向。就在张柏芝发布动态当晚，住在谢霆锋、张柏芝居住的浅水湾豪宅附近的居民爆料，曾听到疑似女性激烈的争吵声从该栋建筑的高层传出，但很快又归于平静。狗仔的长焦镜头对准那扇亮着灯的落地窗，只拍到拉得严严实实的窗帘。王菲是否已经得知消息？她是在日本还是已经连夜返回香港？谢贤的电话打不通，他下一步会不会直接上门？风暴中心的两位主角在发布那条引爆全网的动态之后，是相拥庆祝还是相对无言？这些问题的答案都隐藏在那扇紧闭的大门之后，但所有人都能感觉到这只是开始，真正的冲突恐怕在天亮之后就会以所有人想象不到的方式爆发。王菲不是那种会默默承受的人，谢贤也不是，这场戏不会平平淡淡收场。事情的发展验证了这种判断。张柏芝那条动态发出去不到半个小时，蹲守在谢家浅水湾宅邸外面的狗仔队拍到了一个画面：一辆黑色保姆车以极快的速度急刹在谢家大门外，车门还没停稳，一个穿着黑色长风衣、戴着墨镜的高瘦身影跳下车，正是王菲。她手上提着一把中式菜刀，狗仔的镜头拍得清楚。王菲整个人散发着强烈的压迫感，脸色冷硬，完全没有了平时那副高冷淡然的模样。她直奔谢家大门的铸铁雕花门扇，抡起手里的刀就开始砍门锁和门板，金属碰撞的刺耳声音透过直播传到无数网友的屏幕上，直播间里的观众全部被这一幕惊住了。留言区的内容飞速滚动，有人问这是不是真的，有人在喊报警，有人在讨论王菲的恨意到底有多深。现场的狗仔一边拍一边往后退，生怕被波及。紧接着更戏剧性的一幕发生了，谢家的大门从里面打开，开门的是谢贤。80多岁的谢贤穿着睡衣，外面披了件外套。他看到门外拿着刀的王菲，先是一惊，然后怒火瞬间冲上来。他用标志性的大嗓门指着王菲吼了出来，问他到底想干什么，说如果吓到他的孙子，他今天就拿命来拼了。谢贤边吼边张开手臂挡在门口，护犊子的架势十足。他口中的孙子是谢霆锋和张柏芝的2个儿子。王菲被谢贤这么一吼，砍门的动作停了下来，他拿着刀的手垂下来，隔着墨镜和谢贤对峙，一言不发，但周身散发的绝望和愤怒的气场让周围的空气都凝滞了。这个场面浓缩了几10年的爱恨情仇。前女友持刀上门，老爷子护孙怒吼，现任妻子在门内，男主角不知所踪，每一个要素都充满了戏剧张力。但王菲的性子，在场的所有人都清楚，他不是那种被人吼2句就会退缩的人。谢贤的怒吼没有把他吓退，反而像是给他的怒火浇上了油。他停下砍门动作，抬起眼睛死死盯着门上的监控镜头，手里的菜刀还沾着从门上刮下来的漆皮和木屑。他用沙哑但穿透力极强的嗓音，一字一顿地回敬谢贤：“
让谢贤把那宝贝儿子叫出来，当着他的面把话说清楚。这话不像天后在说话，像是一个被逼到绝路的人豁出去讨公道的嘶喊。躲在远处的狗仔们手机相机都快举不稳，既怕被发现，又贪婪的不肯错过任何一秒画面。这场对吼把谢家内部的平静彻底撕碎。谢贤被王妃毫不示弱的顶撞，气得浑身发抖，拐杖重重杵在大理石地面上，发出闷响，脸上的墨镜也遮不住那股怒气。他这辈子在江湖上什么时候被人这样当面强迫生，还是为了儿子的风流债？他转身就想找钥匙开门，看样子真要出去理论。这个时候，谢霆锋出现了，他从最初的震惊和僵硬中挣脱出来。孩子们的哭声，父亲的暴怒，门外王妃的疯狂，身边张柏芝紧绷而沉默的侧脸，所有这些交织成一股巨大的压力。他把怀里哭泣的小儿子往保姆手里一塞，第一声快速嘱咐带孩子们上楼锁好门，不管听到什么都别下来。然后他深吸一口气，越过还在怒骂的父亲，走到张柏芝身边。张柏芝侧头看他，眼神复杂，有质问，有难过，有一丝决绝，也有一点点期待。谢霆锋没说话，用力握了一下他的手，力度很大。然后他松开手，迈开步子朝那扇伤痕累累的大门走去。张柏芝下意识低声唤了一声，手指蜷缩了一下，但没有再上前拉住他。他知道这一关必须他自己去面对，这团由他亲手点燃，或者至少是助燃的火，终究需要他自己去尝试扑灭，哪怕可能被烧得体无完肤。内门的锁开了。谢霆锋没有一下子把门全部拉开，只打开了一道缝隙，门外路灯昏黄的光线和夜晚的凉气瞬间涌入，同时涌入了还有王妃那几乎凝为实质的仇恨与痛苦。两人隔着一道窄窄的门缝对上了眼，一个站在门内的光影交界处，脸色苍白，眉头紧锁，眼神里有愧疚，有焦虑，有无奈；一个站在门外的狼藉之中，手持利刃，发丝凌乱。时间在这一刻仿佛凝固了，远处狗仔的镜头疯狂闪烁，捕捉这个画面。王妃先开了口，声音沙哑，他让他终于舍得出来了。那柄菜刀依然握在手里，刀尖微微下垂，却仍是一种威胁。谢霆锋的喉结剧烈滚动了一下，试图让自己的声音平静一些，却掩饰不住其中的紧绷和疲惫。他叫王妃把刀放下，说：“有话好好说，这样解决不了任何问题，只会把事情弄得更糟。”他说之前想好好说，谢霆锋有听吗？他问谢霆锋，摸着自己良心想想，官宣和张柏芝复婚同居的时候，有没有想过要跟他好好说？让全天下人看他笑话的时候，有没有想过好好说？他说现在才让好好说已经晚了，门上那些印子就是他想说的话。他说着猛地又举起刀，用刀身侧面狠狠门板上，发出砰的一声巨响。谢霆锋被这突如其来的动作惊得后退半步，脸色彻底褪尽。他说这里是他家，还有孩子，问他真的要闹到不可收拾吗？王妃的声音陡然拔高，他问那他们的这些年算什么？他问谢霆锋是不是觉得他王妃就活该是个备胎？他和前妻玩腻了家庭游戏，就找他寻求温存。现在前妻回去当他的好爸爸、好丈夫，把他一脚踢开，连招呼都不打，把他当成一件旧衣服，还是呼之即来、挥之即去的消遣。他的质问如同连珠炮，每个字都浸满了这段时间积压的屈辱和背叛感。这些话，他或许在无数个失眠的夜里对着空气练习过。此刻终于找到了发泄的出口，带着摧枯拉朽的力量向面前这个曾经最深爱的男人致去。谢霆锋沉默了很长时间，王妃的每一个字都像刀子一样扎进他心里，但他也确实没有提前通知王妃，没有给这段10年的感情一个体面的交代。他知道自己理亏，但他也知道现在说什么都晚了，也改变不了既成事实。他开口了，声音很低，他说事情已经这样了。他只能说对不起3个字太轻，但他确实没有别的可以给他了。希望王妃能冷静下来，不要闹成这个样子。王妃的眼泪终于掉下来，隐藏在墨镜后面，但嘴角的抽动泄露了一切。他说他不是来听他说对不起的，他说他的对不起意味着他的10几年青春喂了狗。他说他现在就要一个答案，他选他还是选那个家，让他现在就说。谢霆锋沉默的时间更长了，王妃等了几秒，突然明白了什么，发出一声苦涩到极点的笑声。他这辈子做的最错的事，就是在他身上浪费了2次。说完这句话，王妃手里的刀啪嗒一声掉在地上，转身头也不回的钻进了那辆保姆车。车门重重关上，车子发动后迅速消失在夜色中。谢霆锋站在原地，身体僵硬了很长时间。他没有追出去，狗仔们蜂拥而上，想拍他的表情，但他已经转身走回门内。那扇被砍得伤痕累累的大门再次关上。这一幕在网上疯传，播放量在几个小时内破亿。王妃持刀上门的画面，谢贤怒吼的片段，谢霆锋沉默的特写，被剪辑成无数个版本，在各个平台传播。也有人指责谢霆锋，也有人站在张柏芝的立场分析整件事的全貌。
那么这场复婚事件的背后究竟隐藏着什么？核心问题不是谁爱谁，也不是谁对谁错，核心问题只有一个：财产和孩子。谢霆锋早已不是单纯的演员歌手，他是 PU 朝廷后期制作公司的老板，是风味品牌的主理人，涉及食品、影视、投资等多个领域，手握大量房产和股权，身家随着他在内地市场的深耕而不断膨胀。他和张柏芝所生的2个儿子是他的法定继承人。谢霆锋和王菲感情再稳定，没有结婚就没有法律上的继承顺位。以前或许大家都觉得为时尚早，但谢贤已经80多岁，谢霆锋自己也40多岁了，这些现实问题无法回避。谢贤这个把演艺事业和家族荣誉看得比天还大的老人，毕生的心血和积累，最终都要流向他的孙子，而谁能控制孙子，谁就等于控制了谢家未来的命脉。张柏芝是2个孩子的亲生母亲，是法律上毫无争议的第一监护人，孩子抚养权归她。这么多年，她用近乎孤狼的方式，独自带着2个儿子生活，隔绝了谢家，尤其是谢贤的大量态势。谢贤对孙子的思念多次在媒体前流露，甚至公开表达过对张柏芝强势的不满，但法律和地理距离让他无能为力。现在张柏芝带着孩子回家，以谢太太的合法身份回来，这意味着谢贤可以名正言顺天天见到孙子了，意味着谢家的财产和人脉资源可以通过完整的家庭这个最正统最安全的形式，平稳过渡到2个孙子手上，而不是流向外人。这里的外人指的是谁？大家心照不宣。所以谢贤那句敢吓到我孙子，我跟你拼了，不仅仅是气话，那是他的底线宣言，是他押上一切都要守护的核心利益。张柏芝这步棋，与其说是攻下了谢霆锋，不如说是精准击中了谢贤内心最深处的渴望：家族团圆、血脉延续、资产传承。他和谢霆锋那本结婚证，就是一纸最有效的法律契约，把2个孩子彻底永久地绑回了谢家的战车上，才是所有戏码下面那冰冷坚硬的基石。那么是什么促使这看似不可能的复婚，在如此短的时间内，以如此激烈的方式达成？第一个关键转折在张柏芝的第3个儿子身上。之前所有人都在猜测，从新加坡富商猜到内地隐形富豪，但现在回头看，这个孩子的出现本身，或许就是张柏芝布下的一步棋。我们推演一下，张柏芝独自带2个孩子，虽然手握抚养权这张王牌，但随着孩子长大，谢霆锋财产不断增值，孩子会独立，会思考，他们和父亲爷爷奶奶的血缘牵绊是天然的，业缘牵绊是天然的。那么王菲必然能通过婚姻获得对谢霆锋财产分配的影响力，这对张柏芝的2个儿子是潜在威胁。如何最彻底的杜绝这种威胁？最好的办法就是重新成为谢太太。但谢霆锋和王菲感情稳定，或许很难。这个时候，一个神秘的第3胎诞生了。这个孩子从一开始就被张柏芝保护得密不透风，生父成谜引发全网关注，这本身就构成了巨大的舆论护盾和悬念资产，同时不断释放独立坚强单亲妈妈的信号，赚足同情分。更重要的是，这个孩子的存在就像一枚不定时炸弹，悬在谢家的头顶。鉴于血脉不明的孩子进入自己家族的视野，张柏芝很可能利用这种焦虑，在私下的谈判桌上进行了某种沟通。核心信息可能是：让我回来，成为名正言顺的谢家人。我的所有孩子，包括老3，都将在一个完整家庭里成长，断绝一切外人的念想和麻烦。第2个关键转折点是，王菲和谢霆锋感情内部可能早已出现的裂痕。王菲和谢霆锋的复合被捧上神坛太久，久到大家都忽略了，他们也是普通人，也有矛盾。他们这么多年不结婚，但背后有没有可能涉及对未来规划、财产安排、家庭观念的根本分歧？谢霆锋是商人，是家族继承人，他考虑问题越来越现实。王菲是艺术家，是随心所欲的代名词。她可能对婚姻制度、对介入谢家复杂的家庭关系毫无兴趣。这种根本性的不同在热恋期不会显露，但在10几年的相处中，尤其是在面对谢贤日衰老、谢霆锋事业重心愈发内地化的背景下，可能已经演变成无法调和的矛盾。有很隐秘的圈内风声传出，就在最近半年，谢霆锋和王菲已经陷入冷战，原因恰恰围绕家庭和未来。谢霆锋可能被谢贤施加了巨大压力，要求他必须为家族传承做明确安排。结婚生子明确法律关系可能是谢贤的底线，但王菲会接受吗？她已经有过多段婚姻和2个女儿，她拒绝再次进入复杂的婚姻契约是可以理解的，尤其是要面对张柏芝的2个儿子，谢贤这个强势公公，这样的复杂家庭网络，僵局就此产生。这个时候，张柏芝出现了，儿子和愿意回归传统家庭的姿态。对于急于解决传承问题的谢家父子来说，张柏芝这个选项虽然有过去的恩怨，但比起无法达成长久稳固协议的方案，突然显得务实和高效。这里不存在谁更爱谁，只存在谁更能解决眼下最迫切的家族危机。张柏芝的官宣，与其说是爱情胜利，不如说是他敏锐地捕捉并利用了谢家内部谢贤的渴望和谢霆锋的焦虑，以及分手分歧双重裂痕发动的一次精准行动。
第三个转折也是最关键的，是这场官宣的时间点和方式，它不是温情的铺垫，而是战争式的突袭。选择在深夜11点45分，选择用最简单直接的文字和最具冲击力的照片。张柏芝根本没有想给任何人反应时间，尤其是王菲，这是一种直接的宣战，目的就是要制造既成事实，用公众舆论的海啸，把谢霆锋和王菲以及所有相关的人都逼到墙角，不留任何回旋余地。他成功了。王菲在没有任何心理准备的情况下，被这条消息正面击中。她看到的不是一条新闻，而是自己10几年的等待和坚持被彻底粉碎。那种崩溃感直接导致了她后续失去理智的持刀上门行为。这不是预谋的表演，这是一个骄傲了一辈子的女人在极致痛苦下的本能反应。而谢贤的暴怒出门，同样是被这突如其来的混乱局面激发了最原始的保护欲。张柏芝这招把所有人都拖进了漩涡，但也正是这种极端的混乱，让复婚这件事再也没有任何退路。谢霆锋必须站出来表态，谢家必须接受这个新旧媳妇，因为闹到这一步，如果回头将是比现在更大的笑话和灾难。张柏芝用一场公开惨烈的风波，为自己的回归完成了最后也是最牢固的加冕。这场复婚风波的影响是多层面的，对王菲来说，这是毁灭性的打击。风飞恋是她的传奇标签之一，如今以这种极其难堪甚至悲惨的持刀方式终结，她通透洒脱的形象瞬间崩塌。她会成为舆论同情对象吗？短期内会，但长远看，一个被描述为持刀上门的天后，在商业价值和代言形象上必然受到影响。更可怕的是心理层面，这场背叛和公开的羞辱对她的性格来说，很可能导致她直接退出公众视线，那将是华语乐坛的巨大损失。对谢霆锋来说，这是一次商业信誉和个人形象的豪赌。短期内，他被钉在渣男摇摆不定的标签上，尤其是如此对待相伴10几年的王菲，会被认为冷酷无情，只顾家族利益。他的风味品牌强调家庭温情和责任感，如今这出闹剧让品牌核心价值受到严重质疑。合作方和消费者会如何看待一个家庭关系如此混乱、处理感情如此决绝的代言人？他需要相当精准的公关手段来挽回，但目前看来他已深陷泥潭。对张柏芝来说，看似大获全胜，实则隐患无穷。过去的伤痕不会消失，如今的结合更像是一份合伙契约。谢霆锋心中对王菲是否仍有亏欠和旧情，这都是埋在他们婚姻里的定时炸弹。而且他这种极端强势的操作虽然一时得逞，但也彻底暴露了他性格中冷酷和算计的一面。公众对他的独立坚强妈妈滤镜碎了一地，未来舆论反噬的力量可能超乎想象。对两个孩子 Lucas 和 Quintus 以及张柏芝的第三个儿子 Marcus 来说，这是一场灾难。他们被迫卷入成人世界最残酷的争斗中，目睹母亲和准继母的激烈对抗，祖父的暴怒，父母关系的巨大变动。他们的成长环境从单纯跟着单亲妈妈，变成了充满算计、仇恨和巨大压力的修罗场。他们怎么看待自己的父母？怎么消化这一切？这种创伤是多少财富都无法弥补的。对整个娱乐圈生态来说，这传递了一个极其复杂的信号。婚姻可以成为工具，孩子可以成为筹码，公众舆论可以成为武器，这会让本就混乱的明星关系变得更加利益化。以后明星的婚恋声明还有几分可信度，大家恐怕只会更愿意相信背后都是利益交换。这场风暴到最后撕开的哪里只是3个明星的感情疮疤，它撕开的是一个顶级富豪家庭的传承焦虑，是2个女性在传统家庭观念与自我实现之间的激烈碰撞。是一个男人在情感、家族责任和个人声誉间的彻底撕裂，更是将娱乐圈名利场的本质血淋淋地摊在了所有人面前。这场大戏真正结束了吗？远远没有。王菲的刀放下了，但她心头的恨不会轻易放下。谢贤吼完了，但他能真心接纳这个曾经让他头痛不已的儿媳吗？谢霆锋此刻人在哪里？他的沉默背后是妥协的无奈，还是利益的考量？看着手上的鸽蛋钻戒，还是开启了一场更漫长、更痛苦的博弈？而他下一步会把所有人卷向何方，才是最值得深思的悬念。从这件事中能看到什么？最直接的启示是，感情关系的处理需要基本的尊重和担当。不管出于什么原因选择结束一段关系，给予对方应有的交代和体面是最起码的底线。一场毫无预兆的突袭式官宣，把对方10几年的付出变成笑话，这种处理方式注定会引发剧烈的反弹。更深一层，婚姻和家庭不应该沦为纯粹的利益工具。当孩子变成谈判筹码，当结婚证沦为资产配置的手段，确实可能达成某种短期目标，但这种建立在利益基础上的关系很难长久稳定。再进一步说，冲动行事往往让事情变得更糟。钟飞持刀上门的行为，虽然可以理解他当时的情绪崩溃，但这种极端方式除了让自己陷入更被动的境地，解决不了任何实际问题，反而给了对方更多道德制高点。人在急怒之下做的决定，
事后回想起来，大概率会后悔。这场风波的几个主角各有各的处境和立场，旁观者很难简单论断谁对谁错。但有一点是清楚的，当一段关系走向终结，给自己和对方都留一点余地，让事情有尊严的结束，总好过闹到人人难堪无法收场。这或许是从这场闹得沸沸扬扬的事件中最值得记住的一点。这件事还有更深的一层值得细想。当所有人都以为自己只是看客的时候，其实每一个人都已经入戏了。那条动态发出来之后，全网几亿人同时涌进热搜。服务器扛不住的不是数据，是人心。王菲持刀的视频被配上各种背景音乐，反复剪辑。谢霆锋沉默的那几秒被做成表情包。张柏芝的钻戒被放大分析品牌克拉数。谢贤的怒吼被截成短视频，配上搞笑字幕。一场3个人的悲剧变成了几亿人的狂欢。而这恰恰是张柏芝选择在社交媒体上官宣的真正算计。他太清楚舆论的力量了。深夜11点45分，这个时间点的精准选择绝对不是偶然。按照新媒体传播规律，深夜档的信息会在第二天早晨形成爆发式扩散，而午夜到清晨这几个小时的空窗期，足够让信息完成原始发酵，让搜索引擎的爬虫抓取完毕，让各大媒体的值班编辑紧急写稿推送。等到早晨7、8点，手机使用高峰期到来，一切已成定局。他打的是一场信息战，用时间差彻底锁死了任何干预和压制的可能。这种手法放在娱乐圈的公关战史上都可以写进教科书。但舆论这柄双刃剑，用好了可以攻城略地，用不好就会反噬自身。张柏芝在享受舆论胜利果实的同时，也必须承受舆论的反向审视。官宣之后不到48小时，网络上已经开始出现对时间线的疯狂扒皮。有技术流网友翻出张柏芝过去几年的社交媒体动态，逐条比对她的行程和谢霆锋的公开行程，试图找出两人秘密接触的证据。有人把 Marcus 的出生日期往前推算，指出如果 Marcus 确实是谢霆锋的孩子，那么张柏芝怀孕的时间恰好是谢霆锋和王菲公开合体出席活动的密集期。这意味着，如果这个时间线属实，谢霆锋当时就是在两段关系之间周旋。这个推论一旦成立，谢霆锋的人设崩塌将比现在严重10倍。他现在还能勉强维持一个为了家庭牺牲感情的苦情形象，但如果被证明是同时间段两头欺骗，那就是彻头彻尾的品行问题。他的商业帝国可能因此遭受灭顶之灾。而张柏芝这边，她多年来营造的被伤害的单亲妈妈形象同样岌岌可危。如果 Marcus 真的是谢霆锋的孩子，那么当年离婚时他对谢霆锋的种种指责，媒体面前的那些眼泪，独自抚养孩子的悲情人设，就全部要打上问号啊！他到底是受害者，还是一场漫长心机博弈的操盘手？公众的同理心一旦收回，带货直播间的流量和销量就会是第一个晴雨表。回到浅水湾逆善被砍得伤痕累累的大门前，谢霆锋转身回到屋内，面对的是一屋子老老小小。谢贤坐在客厅沙发上，紫砂壶已经摔碎了，地上的碎片还没收拾。狄波拉站在一旁，脸色凝重。张柏芝在楼上陪着3个孩子，楼下的动静太大，孩子们不可能没听到。陆克喜的判断力，他会怎么看待这个夜晚？怎么看待自己的母亲、父亲、祖父，以及那个拿着刀找上门来的父亲的前女友？这孩子的心理状态原本就已经很脆弱了。学校里的冲突、自残倾向、封闭自我，这些问题不会因为父母复婚就自动痊愈。相反，复婚带来的舆论海啸、家庭内部的暗流涌动、同学朋友异样的目光，都可能成为压垮他的新稻草。张柏芝和谢霆锋急于给孩子们一个完整的家，但一个建筑在利益考量之上的家，一个父母之间没有真正信任和感情基础的家，到底能给孩子们带来庇护，还是更深的伤害？这个问题恐怕他们自己也没有答案。而关于 Marcus 的身世，不管真相到底如何，在这场风波之后，都很难再继续隐藏下去了。张柏芝选择官宣的一个重要原因，就是 Marcus 到了上小学的年纪，身份问题必须解决。现在既然已经复婚，法律上谢霆锋就是 Marcus 的继父，但如果 Marcus 确实是谢霆锋的亲生儿子，那么这次复婚就等于变相承认了这个事实。接下来必然会有人推动亲子鉴定，不管是出于好奇的媒体，还是出于财产继承考虑的谢家人，在这个问题上只会比普通人更强烈。他不会允许一个身份不明的孩子分走谢家的财产，也不会允许谢家的血脉流落在外没有名分。Marcus 的身份问题将是这场复婚风波之后必须面对的第一道坎。再往外看，这场风波的波及面远不止当事人。王菲的2个女儿窦靖童和李嫣在这场事件中完全是无辜的。窦靖童这些年努力在音乐上走出一条自己的路，但王菲持刀上门的视频在全网传播，窦靖童的社交媒体被涌入的留言铺满，有人同情他母亲被背叛，有人嘲笑他母亲疯了，有人翻出他以前的歌做各种解读，这对一个年轻创作者来说是极大的困扰。李嫣更不用说了，
他还未成年，本身就因为先天性唇腭裂，经历过太多不必要的关注。现在母亲以这种方式登上热搜，他在国际学校的处境可想而知。谢霆锋身边的朋友圈也没能幸免。陈奕迅被拍到深夜开车出门躲避记者，容祖儿在活动上被问到相关问题，只能苦笑摇头。英皇的老板杨受成据说直接把谢霆锋叫去谈了话。谢霆锋不只是一个人，他身后是 PO 朝廷几百名员工的饭碗，是风味品牌合作的经销商网络，是多个正在拍摄或筹备中的影视项目。他的个人角色现在牵动了整个商业链条的稳定。已经有消息传出，一家原本计划与风味联名推出产品的食品集团，在权衡之后决定暂缓合作，理由是担心品牌形象受损，影响终端销售、报案销售。这就是蝴蝶效应，一件看似纯粹的感情私事，从社交媒体这个放大器里传导出去，最终能震动到实体经济的毛细血管。张柏芝的直播事业同样面临变数。他之前合作的品牌大多是母婴产品、美容护肤品，目标受众以女性为主。这部分受众恰恰对情感忠诚度、女性独立意识这些议题最为敏感。作为敏感情，用孩子作为筹码的形象，他的核心粉丝群体会大量流失。已经有一家长期合作的美妆品牌在官宣后第2天紧急下架了他的推荐视频。客服对外说法是内容升级调整中，但行内人都明白这是什么意思。种种连锁反应叠加在一起，形成了一个让人不寒而栗的事实。在这个社交媒体时代，一个名人的私人决定已经不再可能局限于私人领域，一举一动都可能引发系统性的连锁崩塌，而这种崩塌一旦开始，就没有人能完全控制它的走向和烈度。王菲此刻在哪里是所有人都在追问的问题。根据航空信息显示，她那晚离开浅水湾后没有直接返回北京，而是去了机场附近的一家酒店短暂停留。第2天清晨，有人拍到她出现在机场私人飞机候机厅。目的地是日本东京，他在东京有房产，也多次在那里休养。但如果以为他会就此沉寂，那就太不了解王菲了。在感情上几经起伏，面对窦唯的背叛、李亚鹏的婚姻失败，他都挺过来了。这次他受到的伤害确实比以往任何一次都更深重，但他的性格底色是坚韧的。他摔倒了会痛，但不会趴在地上不起来。接下来他会做什么，没人能预料，但一定不是默默退场。谢霆锋这几天的沉默，在很多人看来是懦弱，是逃避，是让2个女人替他承担所有风雨。但换一个角度想，他此刻可能确实无法开口，任何一句话都可能成为新的导火索。他只能等舆论的热度稍微退去一点，等各方的情绪稍微平复一点，再选择一个合适的方式对外发声。但这种等待也是有代价的。沉默的时间越长，外界的猜测越多，各种阴谋论和谣言越有生长的空间。他已经错过了一个立即回应、抢占话语权的时间窗口。现在亡羊补牢的难度已经大了很多倍。至于谢家内部情况更复杂，谢贤摔紫砂壶是一时之气，但他冷静下来之后，还是会被血缘牵绊，拿回到2个孙子身边。他最终大概率不得不接受张柏芝重新进门的事实，哪怕只是为了能天天见到孙子。但这种接受是表面的，他内心对张柏芝的芥蒂不会因此消失。未来这个豪宅里的日常相处会是怎样的微妙和紧张，旁人只能想象。狄波拉作为婆婆，夹在丈夫和儿媳之间的角色更加艰难。她欣赏王菲是真心的，但她也不得不顾及儿子的选择和孙子们的成长。这种左右为难是对一个母亲最大的考验。